张璇怎么样了？师兄，可要快点好起来呀！老爹，老爹，二师兄怎么样了？能治好吗？能治好吗？能治好吗？多多，别捣乱。这药方上的几味药，咱们镇子上的药铺都能抓得到，唯独活血草这味药是没有的，需要我亲自到山上去采。哦，那实在有劳葫芦大夫了，我这就去抓药。师父，让我去吧。哎，还是为师去吧，你们在家里照顾好铁掌犬就行了。老朽去山上采药去了。哦，我送您老出去。门主，我就先告辞了。哦，有劳先生。二师兄身体那么好，怎么会生病啊？吃坏东西了，吃坏东西了，不能乱吃东西。多多，你还说别人呢，整个虎门武馆就你最喜欢乱吃东西，你咋没生病呢？饿了坏蛋，盼着多多生病，好偷吃多多的零食。我们去跟葫芦大夫去山上采草药吧，或许我能找到一颗灵丹妙药，一下子把二师兄的病治好了呢。快走！啊啊，慢点，多多跟不上，多多跟不上。多多，快点，晚了就赶不上了。葫芦大夫，葫芦大夫，你等等我，累死我了。乐乐，你们怎么来了？我来跟葫芦大夫您一起去山上采药啊。采灵丹妙药，采灵丹妙药。啊，哈哈哈哈，傻孩子。这世界上哪有那么多灵丹妙药啊，只要对症下药便都是灵丹妙药。走吧，走了走了，采药去了，采药去了。哎，看这个，看这个，嘿嘿，看这个，嘿，看我不抓住你，看我不抓住你，不要跑。乐乐大笨蛋，乐乐抓不到蝴蝶。多多，你说我们能不能挖到一颗神草，把二师兄的病治好啊？能。我也觉得能。葫芦大夫呢？葫芦大夫去哪里了？坏了坏了，多多，我们把葫芦大夫弄丢了。葫芦大夫，葫芦大夫，你在哪里啊？葫芦大夫。怎么了，乐乐？你们怎么了？被虫子咬了？啊，葫芦大夫，我还以为我们把您弄丢了呢。哎呦，哈哈，傻孩子，我在这山上都采了30多年的药了，这里的一草一木我都记得清清楚楚，不会丢的。你们别在草丛里玩了，那里有很多怪虫子，很危险的。哦，好吧，多多，别在草丛里玩了，我们去那边的空地上玩。好的，好的。哎，那你们就在这玩吧，我去那里采株草药，马上就来。你们不要离开这里。嗯，好。多多，我们来码石头吧。你是谁呀？坏人！坏人！坏人！你出来，还给我！还给你，还给你！哎呦，敢打我！看我不抓住你！还给你！多多，你到底帮谁呀？哎呀，坏老鼠，坏老鼠！多多，打他，打
猪了！你赶紧给我出来！去哪儿了？不知道啊，不知道。在那里。看你往哪儿跑！往哪儿跑？是千万不要告诉师兄他们，还有爹，还有叔叔，还有朱大厨，反正谁都不能说。不能说，不能说，豆豆记住了。我在这儿呢。坏老鼠，我堵住你的洞。叫你打我，叫你打我，我在这儿呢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乐乐，你在做什么？怎么了？你为什么打他呀？还要拆我的洞，我当然要保护我的洞了。是吗，乐乐？你是要拆他的洞吗？没有，我只是看见一块漂亮的石头，想捡来玩而已。我没有拆他的洞。原来你们是要石头啊！我这里有好多好看的石头，你早说我就送你几块了。你等着。你看看，你们早点说清楚，不就不会闹矛盾了。我哪里知道他为什么打我呀？那你问他呀。乐乐，沟通很重要，很多事情说清楚了，问题就能解决。一个不说，一个不问，就容易闹误会了。大夫，您说的有道理，我记住了。给你。哇，这么多呀！谢谢你。你们随便挑，我还有很多呢。我要这个，我要这个，这个，这个。我的呢，我的呢。你们不用抢，还有很多呢。对了，你叫什么名字呀？我叫小木头。我叫乐乐，他叫多多。我叫多多，他叫乐乐。太好了，以后你们可要经常来找我玩啊。好，以后我们就是朋友了。谢谢你送给我这么多漂亮的石头。不用客气。老弟，老弟，我们才要回来了。谁让你出去的？老弟，给你这个，可漂亮了。门主，乐乐跟我上山采药去了。问你话呢，谁让你出去的？那给你这个吧，这个更漂亮。哼！老弟，打疼我了。不疼，我打你干什么呀？下次还敢不敢乱跑了？不跑了，老爹。真的不跑了？真的不跑了，老爹。你把我的发型都弄乱了。记住，以后不管去哪里，只要是出门，就要跟爹打招呼，记住了吗？记住了，老爹。你安心休息。谢师傅。二师兄，你一定会好的。会好的，会好的。有劳先生了。卧虎门主客气了，治病救人是我的职责，只要令徒每天坚持吃药，多多休息，病自然就会好。乐乐，明天你自己读书吧，葫芦大夫叫我休息，二师兄的病就好了。小朋友，请记住，当你和别人发生矛盾时，积极与对方沟通，解释清楚。
清楚彼此的误会，更有利于化解矛盾哟。我能带我来了，我们一起去玩啊。你站住，看你往哪儿跑，今天一定要抓住你。乐乐，乐乐，我们去野炊吧，我东西都准备好了。琪琪小咪，你们来了。野炊？好啊好啊，去哪里野炊啊？就在后山，我知道一个好地方。需要准备什么东西吗？你们都带了什么呀？你们带个篮子就好了，锅碗我们都带了。你们等等我，我去搬篮子。还有我的篮子，我知道了。你是乐乐的新朋友吗？我叫多多，多多关照的多多。哦，原来你叫多多。我们快走吧。琪琪，我们没有带吃的，只带了篮子和锅碗，怎么野炊啊？所以我们要自己找食材啊。我们先挖一些野菜。我们去哪里挖呀？就让野外生存大师来教你们怎么样辨别野菜吧。这棵叫野香菜，这棵叫荠荠菜，这两个煮汤可好喝了。这还有，还有，这还有灰灰菜。哎呀，琪琪，你说的太多了，我们记不住啊。这还不简单，我们一人挖一颗，放在篮子里做参考，不就记住了吗？嘿，记住了，琪琪，不如你把那三颗也给我吧。给你好了。有三颗了。哎，我有个提议，不如我们比赛，看谁挖的野菜多，怎么样？我都可以啊。小咪，你要比赛吗？有比赛当然好了，可是我还不太熟悉这些野菜啊。没关系，我也采几个给你做样品不就好了。野香菜、荠荠菜，这还有牛蒡，还有鱼腥草。我也要。乐乐，野菜很多的，不可能每一样都给你挖一个样品的。那我们就挖荠荠菜、野香菜和灰灰菜这三种好了，其他的野菜都不算数。那好吧，反正我认得的也不多。多多，这个篮子给你，我们快开始吧。一个时辰后在这里集合。嘿，乐乐，等等我。我也不能落后。三个小傻瓜，树林里哪有这些野菜啊？田野里才多呢，这我有赢定了。这是荠荠菜吗？好像不是。哎，怎么这么少啊？到现在一颗野菜也没挖到，这下输定了。哇，这么多蘑菇！为什么是蘑菇呢？要是这么多野香菜该多好啊！可惜不能用其他的野菜。其他的野菜？蘑菇不算野菜吧？对，蘑菇就是蘑菇，不算野菜，还是可以算数的。我真是太聪明了。野菜这么少啊！一个又一个，这次我赢定了。我采了这么多，我只采了这么一点儿。乐乐，你搞什么呢？你采的野菜呢？看我的，多吧？乐
你这不算数啊。为什么不算数？是你自己说的，其他的野菜不算数啊。可是蘑菇不是野菜呀，对不对琪琪？我也不知道啊，蘑菇我认识的不多。那现在算谁赢呢？你采野菜赢了，我采蘑菇赢了，大家都赢了。那就只有我输了。琪琪，为什么你能采到那么多野菜啊？树林里当然没有野菜了，田野里野菜才多。那刚才为什么不告诉我们呢？要是早告诉你们，我还怎么赢你们啊？琪琪，怎么能这样呢？小蜜，怎么了？我们可是朋友啊，玩这些心思不好吧？好吧，是我不对，我下次不会这样做了。其实输赢都不重要了，不过是一场游戏而已。我们快点开始野炊吧。哎，讨厌乐了，坏蛋乐了。哎，多多。都不等我，乐乐流鼻涕，乐乐尿床。多多，你拿好了，现在你跟我一样多了，开心了吧？现在乐乐不尿床了。我本来就不尿床，那都是你尿的。才不是我呢，是梦里的我，不是真正的我。我们去洗蘑菇和野菜吧。哇，好香啊！我都等不及了。真鲜呐，琪琪，你的手艺不错嘛。主要是你的蘑菇很鲜啊。你们不吃，多多全吃掉。这么多，多多吃得完吗？当然能。多多，锅里还有食物没吃完呢，你不是要全包下来吗？快起来吃啊！多多全包了，你们不要跟多多抢，多多全包了。哎，多多，你怎么分身了？我没有分身，是你们分身了。你们分身了？乐乐，怎么这么多乐乐？都好晕啊！乐乐，乐乐，你醒醒啊，乐乐！老爹，你怎么也会分身了？乐乐，我是大师兄啊，你怎么了，乐乐？脉搏有些混乱，但没有什么太大的障碍。葫芦大夫，是不是他们吃了什么不干净的东西了？你看那口锅。这是环蛇菇。吃了会让人产生幻觉，四肢乏力，我给他们开几味药，吃了就没事了。哎呦，头好痛。乐乐，你醒了。门主，乐乐醒了。辛苦了，杨妈。门主，那我先出去了。好。乐乐，好点没有？还是有点难受。你们胆子也太大了。那山里的野蘑菇我们都不敢吃，你们怎么能乱吃呢？我下次不敢了。下次不敢了？你都说了多少次下次不敢了？说完又犯。把手伸出来，让我给你长长记性。老爹，能不能先记上，等我病好了再打手心呢？不行，现在就要打。可是我真的头疼。我打你手心又不打你头。老爹，能不能不打手心，打屁股行不行？哎呀，还有没有下次了？没有了。看在你身体不舒服的份上，老爹送个礼物给你。这是什么呀？哎，闯了祸还有礼物，那我以后多闯点祸。你臭小子，就是不长记性。谢谢你，老爹。小朋友们，朋友之间要真诚对待，千万不要对好朋友耍小聪明哦。对了，野外的蘑菇、野菜不要乱吃。
很危险，你们看我就不小心中毒了，多亏葫芦大夫医术高明才没出事，你们不要学乐乐哦。哎，多多，你在哪里啊？